乌龙摆尾，坐后拖剑，转腰反剑，收右脚，向后斜角上步，重心前移，剑向上拖，向后斜角弓步，剑指向上，遥指穿林，收剑落，转身，重心移去左脚，收右脚，向西偏左上步，剑指向前，左脚跟步推剑出，左脚撤步，转身收右脚，横开步，反剑，重心移去右脚，左脚向西偏右上步，右脚跟步，剑向前刺，右脚撤步，落剑，左脚向南上步，重心移去左脚，右脚向斜角上步，重心前移弓步，两手伸展。